Si sales ahora de tu escondite, vas a poder jugar con la tablet hasta que lleguemos a la casa de los abuelos, ¿dale？ 泰迪实在看不下去了，他让博美清醒一点，报警才是最好的办法。然而博美却担心，当警方知道是自己把儿子丢在树林，他会受到法律的制裁。泰迪告诉他：“你不说实话不就好了？”可以说是儿子中途下车撒尿，结果离奇失踪。博美这才同意报警。在等候警方的这期间，夫妻俩再次因儿子的教育问题吵了起来。博美认为，像儿子这种过于叛逆的孩子，就得用最极端的方式严惩，才能让他长记性。泰迪反驳说：“我们应该学习中国人因材施教的方式，因为儿子虽然外表叛逆，但内心极其敏感。你这样毫无下限的惩罚，只会伤害孩子的自尊心。”此时的博美依旧执迷不悟，他根本不相信儿子在短短2分钟内就能走丢，故意藏起来报复他们，才符合儿子的性格。泰迪不想再和博美浪费口舌，转身离去。眼看着太阳就要落山，他疯了似的到处呼唤着儿子。